到美食，也就是粗粮细作，名称叫金银卷。然后呢，首先呢是由白面和玉米面组成，没有玉米面我们搁小米面也行，因为它是金黄色的。白面和好了以后，就像我们这个煮的面，说这是和好了，发酵粉、泡打粉和好以后，但是不要和得太硬，也不要和得太软，要适中。然后把玉米面油酥，事先炸好的油酥玉米面，葱、盐、鸡蛋，然后呢加点细盐，这么搅拌一起，然后搁少量的泡打粉，然后形成这个就行了。哎，首先把面擀成面面，然后呢把我们和好的这个筋粉或者是筋这个面抹到这个面的上边，然后抹匀以后，然后卷成以后切成剂子，就形成我们的卷子了，金丝卷了。醒至10分钟以后就可以上锅蒸了。哎，现在给卷成这样，卷的时候呢一定要卷紧了，不要让它松，这样呢切出来也好看，一层次层次分明。最好的办法就是它也不会把这个里边的面流出来，然后给它做成均匀。好，现在我马上给切成一个一个的剂子就行了。提叶头的目的就是让这边花露出来。哎，你看马上剃，你看，哎，就这样的一层一层的。哎，好了，我们的金银卷做成了，现在上锅蒸，注意不要时间太长，开锅18分钟即可，18分钟。好的 ，OK。 好，现在我们的金银卷熟了，出锅了。